即将进到我们会场的是我们的口哨，口哨，太感谢了，谢谢，恭喜恭喜。紧接着我们看到回到我们中年的小叶子叶佑毅，哇，也从我们台中来的哈，恭喜。哇，今天我们下一场的我们的好手齐聚，星哲，恭喜星哲。哎，这些都是我们哈。哎，恭喜恭喜。再下一场哈，恭喜恭喜。等一下我们六公里，你好乖哦，六公里的哈，六公里的回来了，六公里的，哎，恭喜你哈，人数还多哈，怕哎。后面奖牌发的朋友也稍微注意一下，谢谢。那第一啊，他很人潮拥挤，谢谢，我谢谢，太感谢了，谢谢谢谢。哇，好漂亮呢！好，谢谢，辛苦了，谢谢，太感谢了，谢谢谢谢。啊，看一下好吗？看呀看呀，里面太乖了。恭喜恭喜，里面太乖了，你跑多久？在前面不应该。35分55。我没走。你们跑多久？我好像36出道。哦，好厉害！355。那我36。恭喜恭喜！第一名，恭喜！哦，超酷嘞！第一名，谢谢谢谢！恭喜恭喜恭喜！好乖哦！是你第一名吗？对。多久？3507。快啊！谢谢。我完全看不到啊！厉害厉害！谢谢。下次我们遇到吧，有对吗？哪一脚？桃园吗？桃园，桃园啊！嘉义啊，嘉义啤酒妹，啤酒马拉松啊！对对对，你轻松跑吧，危险不？没有，现在胖很多了。你要跟他一起啊？北港也有遇到，北港，北港，对对对对对，北港。哦，好，你越快吧？那个有厉害，厉害，还有啤酒，我们三个啊，对对，嘉义啤酒马拉松。哦，你快变快了很多哎。对。好厉害，好厉害！恭喜恭喜，厉害呢！太慢坑了啦！啊，我后面开到330，后面两个开到330，已经遇不到了。我后面就是顺顺跑。对啊，我后面太晚。虽然哈，前面那个上坡上面掉，你后面就一直开上坡。哎，所以那个红色的，他最后超过你吗？那个红色的，哦有，他超过你吗？他最后他都有开啊，300公尺吧，他下坡。啊，好可惜哦！被他开车，他本来在我前面一点点的呀。然后就开那个绿色的嘛，先开过绿色那个前面开太快了啦，他一开始跟我们两个爆的，你看爆两个，那么快，他一开始是跟我们，他一开始还在我们，他一开始他在跑在我们前面，然后两个人，他说快啊，我们两个很快啊。哎，我们一起跑的时候，我们看到他，然后他吧，对前面两个啊，还有那个，他应该前后面就是了吧。我们一开始跑在340，那个上坡到340，他还跑前面，然后那么快啊！哦，等一下就坏了。我上坡340，我看你下坡怎么办？结果他到第3K 吧，第4K，他掉了。啊！我刚上，刚上的啊！我累加进来的。啊！我操！哎，めっちゃ速い、めっちゃ速いですよね。啊，すごいすごい。今日マジだ。あ、そうなんですか。あ、気をつけ。お疲れ様、お疲れ様。对的。销售区那边。啊，那边啊。啊 ，OK，OK， 谢谢，谢谢。谢谢，谢谢，辛苦了，辛苦了。谢谢。他好快啊！好累啊！真的。我们两个一起跑，中间所以好玩好玩，但是好累。可以可以，啊，谢谢谢谢，辛苦了辛苦了，谢谢谢谢。1、2、3。今天几点来？再一个哦。啊，谢谢。很开心，很开心，美女一脚，谢谢。谢谢。恭喜恭喜，你危险吗？带这个包。啊。就官网买的，官网买的，官网买的。那你这个很重吗？不会，很轻。OK 吗？粘在背上面而已。好，绑在背上面。然后我因为我没有停啊，我只停一站而已。OK。然后上面里面就放一些毛巾。对对对对对。你第几名？
哎，是第八，八十，高手。不，应该你没不带这个的话，第一名啊、哦。没有，你应该是第一名啊。我知道你们在抽哪，我就在抽。下次这个极物自由吧，那边极物，那应该你关快啊。我一开始看以为你要冲第一啊，结果一开场就大哥教唆我呢。好厉害，好，恭喜，辛苦了，谢谢。今天高手很多呢，很累啊，前面有很多高手。我想找他合照，谢谢。一脚，他的，谢谢。今天我第四名，哇，太强了！你跑多久？我跑43。哦，我前三公里就看不到你了。前三公里那个有上坡呢，对啊，有点辛苦呢。好，谢谢。太感谢了，谢谢。对，恭喜恭喜，好快啊！遇到了，好厉害，录一集，哇，这个好棒的。对啊。1、2、3，这个很不是 OK， 不会很热吗？不会 ，OK 吗 ？OK 啊。那 Mario 在哪里 ？Mario， 女朋友 Mario。不知道哎。哎呀，感觉怎么样？好，天气不错呢。那带没有带？带啊。风景很漂亮。嗯，那今天有点那个浓雾呢，就有点开始了。宝马第一名回来啦，好快啊！哦，大概78分。那如果在左手边讲点区来做登记。立方拉全国半程马拉松10公里组选手。前10名的颁奖奖项，我们的第一名选手赖贤宏，恭喜！第二名翁瑞俊选手，第三名徐玉顺选手，恭喜！第四名汤莫森，哇，汤莫森马上换装了。我们的第五名呢？林佑玉，第六名蔡新哲，第七名林庆松，大家一起跟选手拍照，来，我们靠近一点哦。谢谢我们的所有的选手们，来选手们哦，要不要想跟 Tomo 一起拍个这个留影一下，赶快上台来。一起来比个这个 Tomo 桑的这个基本姿势，好不好？来，我们给这上 YouTube 频道经典动作呢，征求。谢谢 Tomo 桑哦，谢谢我们的这么热情的朋友们哦。看到是10公里女子组，那么首先。十公里组第一名江品轩，第二名胡怡晨，第三名王秀玉婷，第五名林宝花，第七名李玉轩，第九名林佩蓉，第十名上台接受表扬。可以啊，好爽耶！今天感觉怎么样？我们旗袍拱门那边好热情哦。谢谢。郑淑英选手。还有魏佩如选手跟王秀慧选手在不在？赶快请上台喽！如果没有的话，我们就先颁奖了，好吗？来，好，来，10公里，10公里。OK， 那我们请我们的全能运动用品公司，那我们的于董事请颁奖。首席胡怡晨，恭喜！第四名林玉婷，第五名魏佩如，恭喜！第六名林宝花，第八名林轩，第九名林佩蓉，很好。第十名黄柔杰，不会，谢谢。好，请我们的观众选手，为选手们留下今天完美的照片。这个哪里的跑场？嘉义的跑场。选手们也要有动作，爱跑，相信好吗？来，1、3、2、1，再来我们的手向头上面这边，可以吗？OK， 然后最后比个站的姿势。谢谢。好，来，选手第七名，再补拍一下好不好？第七名。
再做一个动作，好不好？再做一个动作，第七名选手，对，台南的郑群，好，选手们，把你的奖杯举高高。黑的组别，我们收到名单之后，马上就来公布了。来到我们的会场，那依疫情指挥中心哦的规范，我们的一个活动会场全程佩戴口罩哦，全程佩戴口罩。那感谢我们所有选手的配合，我先带起来哈，带起来。这个公告，那么在回到会场之后，我们有设立了缓冲区域。那回到会场之后，除了饮水的动作之外，您可以做饮水，哦，可以用水分的补给。那么你们可以戴口罩。对对对对，有点高级的，应该没有雾的哈。还没有投递的，赶快拿过来。谢谢，恭喜，拜拜，拜拜，拜拜。今天的天好啊，那也还有哪里？购买的地方，好好好。哦，加油！好，向我们走走。对，你要先回去了吗？嗯，我等一下回去哦。连兵一个人跑吗？后面很远。真的很棒哦，我们今天就跟男生跑。我说第三，我就来正常来正第二。好，换你们最什么？在海老先生的新东区排队的时候，排队中的朋友们，我建议大家可以先到完赛礼区来。领取完赛礼，国家，补充能量，补充咖啡因，然后还有蛋白质，蛋白质，抹茶，感谢还没有投递的各位朋友们 ，BCAA 赶快冲到舞台前方哦，因为我们目前呢，刚刚稍早已经抽出了二十位跑友，时间来到了早上的7:57，将近8点的时间，到我们的总冠军的总排名。颁奖完成之后，会持续的来进行抽奖的活动。那发现很多的朋友们在完赛之后，拜拜，恭喜，拜拜。我是 Tomo， 谢谢看我那一片。如果可以的话，请订阅我的 YouTube 频道哦。然后比赛时看到我的话，一起拍照吧。谢谢大家，下次见。